是不是有什么事要跟我讲？有事。人家都讲了，50不动3宝殿，你是左一边右一边，怎么回事？亲，我来了。你怎么到现在才来的？你不是咳嗽吗？我去给你买川贝，我给他选你的。川贝？嗯。川贝多贵啊！10块贵，99一单的，还就几个。你买了？啊，低价没买，买单价的。哦，你这手头。来，再见。你知道这99块钱给我买多少包辣条的？啊？你不能这样算哥，那你这样讲，你连99块钱还都不值吗？嗯。值，肯定值。嗯。在你心中我是多少钱？5家。对。买多少了？大半卤子都卖完了。是的。有，还可以。有。来一个。哦。5块8，5块5。2个鳝鱼。有。好。来一个鳝鱼。5块5，5块，一共25。这个可以吗，小宝贝？行吗？6块4，6块，好了，慢点哦。哎呦，直接掏进去了。这人还怪猛的，给你熬了冰箱去，到还没倒到河里。别急，我现在把这个鳝鱼填满，等一会儿再喝。放心。我的妈，你这鳝鱼多大？太大了吧？大小对比，一个卤子大概只能塞这一个了。但是这种的烤出来特别好吃，热度。而且烤的均匀。对。5块8，5块5，我上张纸。哦，好。好了。算好了。再来一个。可多1颗。行。啊，你看，2的呢。你老实讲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要跟我讲？有事。人家都讲了，50不动3宝殿，你是左一边右一边，怎么回事？我怕你把我的爱放在一边忘了的。娘了。对。甜到心坎里了。哦，3个一共20块1，20，几个都卖空了，赶紧补货。哇，要不然又不买了。大仔，这就是最后一个了，要不然你带回家洗了去。不洗了，晚点的。早点说的，早点回去不就好了？哎，我今天还特意多带了几个，都没给我买的，你再回家洗一点来。不洗了。洗个1、20，全。啊，好。那，快点搞。我这儿的。买那个。看这么多够了。够了，赶紧的，我要补货了。从你走我一直忙到现在。你看这个都空了，你给补上。哎呀，太冷了。来，好了，我就放了。这个行吗？行。昨天在。7块8，7块5。而且还天冷了嘛，就提前吃饭，要不然晚上也没有人。2个12块13，哎，12块钱我挑了。好了，2个鳝鱼，2个冰糖雪梨。我拿2个鳝鱼。哦，好的，得等几分钟哎。要等多长时间？5、6分钟。冰糖雪梨已经卖完了，还剩一点点，也不能浪费，倒在我这个爱心保温杯里面。15块3，15。对。这2个是外卖，赶紧送去。我这里人家还预定了好几个，我就不买了，等会把这个再送去就晚了。好啦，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了，拜拜，快点去，人家等着呢。好的。